小鼠辈若敢犯我大晋国土，必诛之！！看吧，早跟你说了，别给大当家的写那么文绉绉的词儿。他记不住。79，然乐，公子第一次叫我名字，真好听。小姐，我来帮你，赶紧上去，没得眼睛叫。大敌当前，公子还对我关照有加。这些东迁狗贼，敢动我任安乐的人！